大家好，这里是飞翔房车俱乐部，我是花花。椰风、海滩、大短裤、花衬衫，或者赤脚踩在沙滩上，或者轻摇慢摆地躺在吊床上。刚刚走完了一个寒冬的我们，想起这样的画面，是不是格外的惬意呢？看看我的身边，椰风、帐篷都有了，能不能找出来一张吊床呢？我们一起来找找看。说起吊床啊，我的第一印象是悬挂在空中，靠几根绳子固定，然后微风徐来，会根据不同的体重产生不同的晃动幅度。如果您也和我有一样的印象，那么今天我要分享的这一款吊床肯定会刷新您的观念。首先啊，它存在的位置非常特别。它紧贴车顶，距离地面的高度呢是182公分，不影响车内部的高度，就不影响我们车内的人员呀来回的走动。像我这样的身高的普通人在这里的话是毫无压力的。那第二点呢，它的功能也非常的特别。我说它是一张吊床，很多人其实并不相信，因为咱们看到的不过是一个位于驾驶室上方的储物柜而已。而柜子里看一下，里面啊还非常贴心的做了软包，我们可以放置我们相机、电脑等这样的贵重物品，放在这个地方倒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呢。第三呀，它使用的动力很特别，是电动升降的节约体力，并且用到的电呀都是12伏的，所以耗电量基本上可以忽略不计。同时呢，也大大的缩短了整张床展开的过程，非常符合飞翔房车的造车理念。任何一项功能的实现不能超过10秒钟，不能超过3个动作就要完成它变床这个过程。第四点呀，它和车身的连接方式更特别，特别到足以颠覆大家对吊床的定义和那些动不动就掉下来，让车友们每次提起都痛心疾首的普通产品完全不同。我们先来摇晃一下，床板纹丝不动，再让我们2个成年人上去试一下呢。悠悠泪的拉你的马耶，30秒怎么会把你拉归？把旧人变得没到，你忙老的马耶拉瑞耶，后面车赶回这个泪路呗，到暴露的地面露瑞呢。看到牛人的没路没压奶，马也表瑞的，土家路的马也拉瑞嘞，我这娃娃招数变美，就给呀主演的嘞，马也叫你进来没，找回那个拉人的美人嘞，马也拉不拉。在前面的视频中呢，我们看到了，无论是翻身啊，还是上下床，都不会产生晃动，这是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通过金属结构和车上的承重钢梁硬连接。那这样的连接方式，不仅仅保证了行驶的时候不晃动，也给行车过程中提供了最可靠和静音的保障。有了刚才看到的连接件，再加上前部的2个带轮齿的金属锁扣，行车的时候还会晃动吗？不会。会掉下来吗？不会。会有异响吗？当然也不会了。第5个特别之处呢，就是它的材质。那么大的一张床，要用什么材质才能达到轻量化的要求呢？当然是选用轻质、环保又耐用的铝材了。这个呀，就是我们刚刚在车间找来的这张床的铝制原材料。看起来这么大的一个框架，我只需要1个手就可以把它抬起来了。这张特别的吊床，它到底属于哪一台房车呢？我们一起来看一看它的全貌。